要让具备创新思维，不算，重视。民进党开全代会，第一案就有人酝酿要提案特赦阿扁。我认为应该给阿扁特赦的啦，因为一个前总统关了那么久又有病，那赶快让这个纷争终止，对社会也比较好。我也参与联署，啊，就表示所有的党代表对陈水扁总统特赦的议题，大家都很关心。绿营大佬表态相挺，联署记录破民进党创党记录，其中68名民进党立法委员就有48名参与联署，六都议员共160人，更有高达90%联署支持，总联署人数破506人。那这个案子如果没有通过，表示什么？表示民进党不愿意去承担特赦阿扁总统的政治责任呢？合议制就是多数人的意见在决定，怎么会弄不过呢？弄不过就是玩假的。直接开杠，党中央没理由，90%的支持，联署率也排不上10%。不算，这是假的。宣读完了以后，如果议员有意见再提嘛，好不好？从第一案拖到第10案，没有过半人数表决，提案闯关 IP， 只是技术性闪避敏感议题。先坐下来，我们因为这个云静的会议时间是5点，已经快了，无法再回避。眼看涉扁已经成了党内的主流意见，这回让蔡英文巧妙闪过，那下一回呢？这终将是蔡英文要面对的问题。记者施雪华、陈月台北采访报道。